嗨，米宝，我是米宝。这2天有个妈妈在社群网站分享了自己的小孩误食了过量咳嗽药水的事情。我们先来快速的说明一下事件的大概内容。据妈妈当天的描述是这样的：小朋友突然在幼稚园出现了呕吐、意识不清的现象，而送去了医院，还发现同时有心律不整，还有血压不稳的现象。医院一刚开始的检查，都一直以为是脑膜炎，等小朋友清醒过后，才发现可能是阿公阿嬷觉得小朋友在晚上睡觉的时候一直咳嗽会睡不好，就把自己的咳嗽药水给小朋友喝了好几次，而导致有药物过量的问题。其实这样子的事件每一年都不停的在发生。我们先来和大家说明一下，其实咳嗽是症状的表现，而会造成咳嗽的原因有非常多种，而会有一些咳嗽反应。当我们上呼吸道的咽喉到我们的下呼吸道气管、支气管，还有食道这些地方，如果遇到酸碱冷热的变化，或者是空气比较干燥，吃到太辣的东西，会有异物的刺激，在这些地方的咳嗽接收器就会产生咳嗽讯号，它会经由神经细胞将讯号传输到脑干的咳嗽中枢，而产生咳嗽的反应。所以一般有过敏发作或者病原体感染的时候，呼吸道就会分泌比较多的黏液来刺激咳嗽接受器，进而排出，而刺激咳嗽接受器把这些黏液咳出来。所以平常感冒的时候可以多喝一些温热水，增加这些黏液的流动性，就可以让这些脏东西快的咳出来。而止咳药水是咳嗽症状的治疗用药，当咳嗽已经妨碍到我们的正常生活，或者在睡觉的时候没有办法好好休息，这时候在医生的处方和药师的用药指导下正确使用，基本上是安全的。而现在就来和大家说说这次事件的止咳药水。这款甘草止咳药水应该大家都看过，第一个成分是甘草，第二个成分是阿片丁，它是一种鸦片类的成分，在结构上是一种吗啡的类似物，它有轻微的麻醉作用，可以止咳、止痛、止惊、止吐。而第三个成分是90酸替钾，它主要有祛痰的效果，所以在这边我们就可以发现它有一个这么好的止咳效果，其中的一个原因是它含有微量的 morphine， 而常见的副作用就是呼吸抑制、不整脉、血压异常、思睡不安、晕眩、兴奋、发汗、视力模糊、恶心、呕吐、便秘的现象产生。如果你很大量的使用，它甚至会成瘾。而成人依照医嘱正确短期的使用，不会成瘾，不用担心。但在儿童和孕妇的使用上就要特别注意。目前在台湾和美国都建议2岁以下的小朋友尽量不要使用，原因是因为幼儿的代谢系统还没有发育完全，对于这种药物代谢会比较慢一些，可能会在体内蓄积，而增加呼吸抑制的风险。另外，如果以孕妇来说，如果医生开这个药物来止咳，这医生评估后担心过度的咳嗽会间接引起子宫的收缩，而增加早产的风险。但即使是用在孕妇，这也是比较后面的选择，相较于正常成人的剂量，也需要降低它的剂量来作为起始量，以避免对胎儿造成影响。其中所含的甘草成分也可能让钠及体液滞留和钾离子的流失，而且其中也有樟脑的成分，有 G6PD 就是产痘症的病人也要避免使用。最后和大家来说说这个止咳药水，它是处方用药，不管是大人还是小朋友，在医生的评估下，如果需要使用，这是安全的，不用担心，它是有效的咳嗽症状缓解药物。只是不要随便把自己的药用在小朋友的身上。药物剂量的常用量通常是指标准体重的成人，年纪比较大的长辈或是小朋友都是需要做剂量上的调整，所以不要和别人分享自己的药。最后的小叮咛提醒，如果小朋友生病，请带去看小儿科。所有药物经过医生的评估都是可以短暂做使用的，不是所有的感冒糖浆都适合给小朋友喝，也不要储存在家里当成常备药哦。今天的零食小影片就到这边啦，如果大家喜欢今天的影片，记得多多订阅和米吧，并帮我按赞分享，还有打开你的小铃铛，这样我们有新的影片就会通知你啦。同时我们也有 Facebook 和 IG， 大家快来帮我分享按赞吧，拜拜。